當局昨晚公布有四間食肆員工都打齊兩劑新冠疫苗，滿足疫苗氣泡下 D 類餐飲處所的要求，營業限制獲較大的放寬，生意又有沒有好到呢？我們跟其中一間酒吧傾過。旺角這間酒吧是食環署星期三晚公布全港四間列入 D 類食肆其中之一，六個員工都打了兩劑疫苗滿14日，如果顧客都打了至少一劑疫苗和掃安心出行，每台就可以放寬去到八個人，並且營業去到凌晨兩點。負責人說，早前要求員工打針，不然的話不能夠開工，又打人情牌遊說他們，結果五月底終於滿足到 D 類要求，但是過幾星期以來只是做過一兩台 D 區生意。幫助是有少少咯，但不是很大咯，因為很多人都不喜歡打針，或者有病痛啊，不打得針啊嗰啲，咁啲客寧願不嚟飲咯。預期差好遠啊，因為有些朋友嚟咧，可能有兩個打咗針，三個朋友嚟，咁一個冇打針嘅話，我哋安排去 C 區一起玩咯，係啦。事隔一日，呢間酒吧向當局申請即時從 D 類名單除名。負責人話，因為鋪面細，難以分隔 C 區同 D 區。寧願只做要求較低、客人不用打針的 C 區生意。換言之，現在有做 D 區的餐飲處所全港只剩下三間，包括中環四季酒店以及德紀立街一間酒吧和一間西餐廳。無線電視記者鄧文康報導。